哦，迄烧嘢，迄个羊呀变妈祖诶。哦，很好啊。不走呀。哦，谢了。哦。哇。我去袂啦。那里可以边拍照边录。哎呀，你是在哪里啊？我一个公庙里面出来啊。哦，你还没得边录影边照相。谢了。北边啊，然后南边是空野。有来。现在冬天吹北风，你要在北边看，在南边你就看到烟，没有看到。
你可以给。哦，又有。
太了吧？哦啊，摸一下吧，啊，第二阶段。
阶段了，好很弱。耶！可以来，好，咱们是遥控，是只对家，呀，快门好。
多一些了，俺去看过呀。哦，关于的题家，都讲哦。